下雨天你会取消订单吗？有人会因为下雨天想待在家，有人会因为下雨天而更需要热腾腾的食物。答应的订单不会改变，每天的顾客都特别重要。今天是福建人的大日子，他们为了这天提前预定了我们的露露上门服务。希望大家能在忙碌的同时，吃上一口热腾腾的露露。同一天2场顾客的合照。火辣辣露露，无论什么天气，我们依然准时到您家。